日媒热议世锦赛，谁挡得了戴资颖？2018中国男乒羽球世锦赛明天将正式点燃战火，台湾女单易子、戴资颖将首度以世界球后身份参加世锦赛，外界普遍视球后为夺冠热门。日本羽球杂志也写道，究竟谁能挡住戴资颖？球后先体验。周二提拍上阵戴资颖上次参赛已是2015年印尼雅加达世锦赛，当时小戴在八强遭遇地主选手法内特里，四局错过六个 set 点，遭到对方大逆转，个人世锦赛最佳成绩为2015年、2014年、2013年的八强。过去参加世锦赛时，戴资颖尚未达到生涯巅峰，如今已不可同日而语。隔三年再战更成熟更宏观，三年过后，戴资颖爬上羽坛顶端，大放光芒。小戴教练赖建成表示，这些年他成熟许多，以前同样东西可能会失误，现在他已经会去调整、转换，学会更宏观去看待比赛。戴资颖先前受访时提到，世锦赛场馆对选手来说都很陌生。南京为了迎接2019年男篮世界杯，新建媲美 NBA 等级的大型场馆，去年举办过滑轮溜冰世锦赛，这次将是羽球世锦赛场馆。对此来建成表示，除了对地主国来说，大家亦应该都是一样的，他相信球员会自己适应，并不会太担心。世锦赛男女单打有64天，女单方面种子选手首轮轮空，戴资颖预计周二下午5:40出赛，最快可能在16强面对种子选手，有可能是美国女将张贝雯。首轮明开打许仁豪与陈龙，男单周天成预计明天晚上6:40，爱尔达体育三台直播。首轮将面对世界排名第83的芬兰选手海诺，许仁豪首轮则预计下午2:40遭遇地主好手里约奥运金牌陈龙。